很像到这个景象，也就是等于说回到我们之前八八风灾那个景象。每年的八八节，我们的心里有一道伤痕。那我们现在跟时间来赛跑，是说变道先来执行啊，那然后这个赶快让大家能够进出这样。我们希望政府在建新大路桥，整个要复建的工程上，要提高它的工程层次。它的预备期还不至于只有一次，现在会发生这种情况，那我们整个在这种极端气候要整个重新排，这个已经不能用原来的资料、原来的态度面对。做完的，我们才能够完成。